很久没有见表弟了啊，今天刚刚看到他，就还在给我们烧一个鸭子。这边还有就是我们新鲜摘的这个福豆啊，嫩福豆，也叫蚕豆，你们所说的就是蚕豆，我们这里叫福豆。那个阿忠他们一样，这些蚕豆够大吧？我们就给鸭子焯个水啊。切一点这个配料啊，有这个小米辣、生姜、大蒜，还有这个自己地里面的这个辣椒，这个青的和红的，等会儿弄在里面当这个点缀的话特别漂亮。颜色还是巴适。蚕豆的话，我们就直接丢到锅里面煮就可以了。一点盐进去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把鸭肉倒出来清洗一下。用这个猪油来炒啊，朋友。打了把它的那么为了早点吃到，我们就卖的那种现成的调料，就懒得自己去炒了。再放一点这个蚝油，这个青椒和红椒一下去，颜色一下就起来了啊，朋友。再倒上一瓶这个啤酒啊，朋友。这个早一点能吃到，我们今天就直接高压锅给它压，不然柴火灶上煮的话更香一些。明白？满满的一锅。香味十足。哦，这个烟子太大了。这个蚕豆也舀起来了，朋友。然后这边还煮的这个洋芋，把这个煮好的这个蚕豆，然后这个鸭子，然后这边是腊肉。